泰国的粿条跟潮汕的粿条一样吗？今天带你们去看看。เป็นตัวแข็งให้ 我平開，我個平開餅嘢，係呢個餅多啲個杯，菇杯， จะโปรยนี้ 多啲個啊。 หนักจะโปรยนี้ 这个就是泰国的粿条，长这样，里面就有肉、有灯、有衣、花吧，跟这个豆干。哦，伊有雞腿水包，雞腿，有加一呢。哇，糖心雞腿。李姐，这个粿条和潮汕粿条有区别吗？这是糖吧？对呀，这样才好吃。 Hello， 你这个要插着胰岛素在吃吧？关注我，我是 V 姐。